这管怎么就干不完？上不进，上完一天还是中医，钱没赚多少，上班上到人老，天天咖啡当水喝，冲咖啡就像搞批发，3颗液氮气泡，月亮睡漏不睡，每天除了拍摄就是拍摄。我现在班味大到疲惫感从背影都能看出来。年后复工忙到脚不沾地，处理完工作已经11点了，工作结束直接脚底抹油。这公司这影棚我是1秒都不想多待了，我的时间我做主，给自己好好的护个肤，放松一下，救救脸。今天啊，同事还在跟我抱怨啊，连着加了几天班，熬夜啊，累个脸就像生了一个辈分一样，根本没时间护肤。我最近啊，高强度拍摄熬大夜啊，也是跟同事一起，一个都没落下。除了运气大了点啊，但是这个脸巴子倒是一直保持在线的，还不是因为我晚上护肤的时候就很少会做那些没有什么结果、没有收益的事情，还是老老实实的用抗老加修护的产品啊，大大的提升护肤的效率。我最近啊用的就是兰芝这个抗老 CP， 这俩是我前一段时间从一个皮肤嫩到出汁的同事那种草的，晚上洗完脸啊，用它俩真的很方便啊，试用了一段时间，完全离不开了。我以前做抗老就只是抗老，根本没想过还有修护这一件事。用了很多产品之后啊，效果还不是很明显，脸上该红还是红，该垮还是垮，一度怀疑啊，抗老只能做医美。就像游泳池放水，不关排水口啊，它这边补营养，那边照漏补。这俩啊就主打修护抗老配合。夜猫子睡眠面膜把排水口堵上，再给脸上喂胶原。黄金3管精华分层抗老，从内而外攻下皮肤暗垮纹3大问题，一攻一守给小脸照顾得服服帖帖。我一般啊都是先用这个兰芝黄金3管精华，它挤出来是这样的3种质地。上脸很舒服啊，主打抗老黑科技加淡纹纹路路的作用，让脸又亮又紧致。接着用这个兰芝夜猫子睡眠面膜，它这个里面的睡眠精粹微囊是个修护受损屏障的狠角色。我一般脸上泛红淋漓啊，就直接用它敷它个10分钟左右啊，就像敷了个退烧贴一样，让脸一下就冷静下来了。再加上高含量胶原肽溶液，给脸喂胶原，吃燕窝的钱一下就省下来了，皮肤紧得像是随时有个绷带在提着。它这个味道也很治愈啊，加班紧绷的神经一下就放松了，睡觉也很安稳，边敷边享受睡前的独处时光。免洗的面膜就是适合我们直接入睡的懒女人，事业女主不熬夜，睡个美容觉，晚安。